我是小黑呀，你们不记得我了吗？我还有个弟弟叫小黄，在我很小的时候就离开了妈妈，来到陌生的地方，我好伤心。你会看着我们长大吗？如果你们不喜欢我了，一定要告诉我哦。谁这么好喜欢记得收藏，不然就找不到我了。